26号早上9点多，尖石乡秀兰村田埔部落发生一起死亡意外。33岁田姓死者在准备参加教会的圣诞礼拜时，独自经过教会外的篮球架，而这时大风吹过，将本就不稳固的篮球架吹倒，而田姓死者的头部不幸被篮球架重压，导致大量的出血。然在1小时的紧急抢救后，仍宣告不治。 与家中关系亲密的田姓死者虽然不住在部落，但每周还是会回到这里与亲朋好友相聚。而这位家族的老幺，家中不仅有年迈的父母，膝下还有2位正在读书的子女，因此死者的离世对于家人来说真的非常惋惜。这个小孩子没有爸爸，他比较，我那个次女我没有先生的比较有困难了，很难过。 我们这个部落都是很难过了，很突然哦。昨天是真的很突然，我们都没有想到这样的出事情。而一早就陪伴在家人身边的秀兰村村长也难过的表示，这近1个月，部落已经有许多的族人离开他们的身边。这种不应该发生的事情呢，我们当然，心里都感到很不是滋味哈，而且是在1个礼拜里面哈。 相继不到10天呢，都在我们村里面连续发生这么多的事情哦，是很难过。年末将至，部落又发生许多不幸的憾事，族人跟村长都把期望放在新的一年，希望即将到来的2022能为部落注入新的气息。原新闻老报是乌鲁新竹坚实采访报道。